4月26日，永座之墓转移至罗马圣雅封堂，意大利。玛利亚，愿我的心顺百如同百合。荣福童贞玛利亚，温柔的母亲，为了耶稣，救世主将我的心变成紫罗兰同顺百如同百合。为了天主，我的母亲将我整个人变得纯洁同谦虚。但我承受痛苦的时候，我认为天主是仁慈的，他让我体会我对他的爱和他对我的爱，因此我经常微笑和感到内心平安。我为耶稣而活，而他在罪，我要求他让我在他的爱内去世。万福玛利亚，你充满圣宠，主与你同在，你在妇女中受赞颂，你的亲子耶稣同受赞颂。天主圣母玛利亚，求你现在和我们临终时，为我们罪人祈求天主。阿们。